蒙恩典的经文是创世纪37章12至36节。创世纪37章12、13节，创世纪37章35、36节，由我来奉读。约瑟的哥哥们往世间去放他们父亲的羊。以色列对约瑟说：“你哥哥们不是在世间放羊吗？你来，我要打发你往他们那里去。”约瑟说：“我在这里。” 35、36节，他的儿女都起来安慰他，他却不肯受安慰，说：“我必悲哀着下阴间到我儿子那里。” 约瑟的父亲就为他哀哭。米甸人带约瑟到埃及，把他卖给法老的内臣护卫长波提乏。接下来由金光唱诗班通过视频献诗演奏，之后听4青年宣教会指导教师高君沃传道师正道，正道题目是掌控在神的手中。亲爱的圣徒们，上一讲从几个角度探讨了约瑟受熬炼的缘由。还没有得到更新变化的时候，约瑟的行为举止经常让哥哥们反感，他的哥哥们也没有用爱心包容他，父亲雅各也没有用智慧的方法调解他们的关系，偏爱约瑟，火上加油。不过，约瑟被卖作奴不只是因为家庭不和，这的确是约瑟受熬炼的导火索，但约瑟受熬炼的过程完全是在神的旨意当中成就的。上一讲也讲过，对雅各来说，约瑟才是真正的长子，继承了以色列属灵的家谱，受予重任，成就神的旨意。神亲自掌管约瑟的人生，为了把约瑟打造为埃及宰相，一步步熬炼他。今天就来探讨约瑟的熬炼是怎样开始的，他和父亲在希伯伦平安度日，为何一夜之间人生巨变，到了第一个操练场所那遥远的埃及波提乏家里。请大家感受一下，神是用什么方法为他做工的？神的做工多么细致入微，准确无误，可以向往自己也能够蒙神引导。因为神没有指定使用哪一个人，照个人的为人行为，公平使用每一个人。只要我们更新变化，也会照神旨意蒙神使用。在这末时，有很多事情要做，我们应该凭信心梦想成为合神旨意的人，成为善良的工具，蒙神使用。愿大家听今天的道，信心更加坚固，更加信赖神。亲爱的圣徒们，上一讲了解到了雅各有12个儿子，却偏爱约瑟，还给约瑟做了彩衣。看今天的主题经文，雅各再一次偏爱约瑟。创世纪37章12、13节，约瑟的哥哥们往示剑去，放他们父亲的羊。以色列对约瑟说：“以色列就是雅各，你哥哥们不是在世间放羊吗？你来，我要打发你往他们那里去。”约瑟说：“我在这里。”约瑟的哥哥们到世间去放父亲雅各的羊，约瑟却留在他父亲身边，说明雅各不忍心让约瑟干粗累脏活儿。他可能会说约瑟太小，但雅各叫约瑟一个人去找哥哥们，说明约瑟已经不小了。那个时候，人们从小在险峻的山坡放羊，17岁已经不小了，就应该在家里帮忙干活儿。但雅各宠爱约瑟，总想把他留在身边，不让他干粗活儿。哥哥们自然心里不平衡，对约瑟更加反感。有一天，雅各打发约瑟去看看其他儿子们和他的群羊平安不平安，就回来报信给他。
雅各吩咐自己的掌上明珠约瑟此事自有原因。首先，约瑟会把他们的真实情况详细的汇报给他。平时，约瑟经常把哥哥们的恶行报给父亲。可以说，约瑟擅长汇报。雅各又想安抚在外辛苦放羊的儿子们。另外，希望借此机会能使约瑟和哥哥们重归于好，和睦共处。以前，约瑟炫耀自己做的梦时，雅各把这话存在心里。他知道神会重用约瑟，通过约瑟成就神的旨意，但不知道神会如何熬炼约瑟。雅各是想借此机会缓解约瑟和哥哥们的关系，让他们和睦共处，让约瑟替他传递安慰的话，或许能缓解儿子们的积怨。可他万万没有想到，这件事情反而让约瑟遭受熬炼。约瑟也没有料到自己这次出门很久都回不了家。只是觉得自己受了父亲的重托，更是自命不凡，前往事件找哥哥们。可他到了事件，哥哥们不在那里，因为他们寻逐牧草水源，四处游移不定，在一个地方不会滞留太久。哪怕猜到他们在哪里，他们可能早就去了别的地方。约瑟找不到哥哥们，在田野走迷了路。此时神为他做工。创世纪37章15节，有人遇见他，遇见约瑟在田野走迷了路，就问他说：“你找什么？”约瑟在田野走迷了路，幸好有人出现了。主题经文中说是有人。约瑟并不认识他，他们是初次见面。可仔细想想他们的对话，有点奇怪。他们似乎知道内情。那人先问约瑟：“你找什么？”约瑟说：“我找我的哥哥们，求你告诉我他们在何处放羊。”那人告诉他，他们说要往多滩去，约瑟就去了多滩。各位圣徒，有人在田野遇见陌生人，约瑟不应该先问他你找什么，应该问你为何在此彷徨，这样更自然，不是吗？他怎么知道约瑟是在找什么？还是迷路了？还是要跟谁见面？可他似乎知道约瑟在找什么，就问：“你找什么？”约瑟回答的也不寻常。他跟陌生人说出自己的目的，甚至求他告诉他自己的哥哥们在何处放羊。从约瑟的角度来说，他是一个陌生人，他怎么能认识自己的哥哥们？怎么能知道他们的行踪？而且那人还告诉他，他们已经走了。我听见他们说要往多滩去。约瑟一点也不怀疑，听那人的话，离开事件去了多滩。在那里找到了哥哥们，随后被哥哥们拐卖了，仿佛一切都预先安排好了。若是约瑟没有遇见那人，一定会在事件越走越迷，只好回到父亲那里，也就寻不着哥哥们。若是这样，约瑟就不会被卖到埃及做奴，更不会在埃及经受13年的熬炼。即便如此，约瑟仍必从别的途径承受他应受的熬炼。然而，约瑟已被神放在他的计划中，当下正是约瑟应见他哥哥们的时候。错过这个机会，不知道下一次会是什么时候。神不会任由约瑟在田野彷徨，失望回家，于是差遣一个人去指引约瑟找到他哥哥们。叫约瑟去多滩的那人，其实就是神所差来的天使。在约瑟的眼里，他只是一个路人，因为神照他的能力将天使化为人形，显于人间。
约瑟陡然转入熬炼的境地，而这正是他为成就神旨意的必由之路。各位圣徒，这是神向他亲手施行的熬炼。据大家所知，人受熬炼的原因大致分为2种，一种是因为犯罪，另一种是神为赐福而允准的。为赐福而允准熬炼也分为2种。一种是受仇敌魔鬼撒旦的搅扰，约伯属于这种情况；另一种是由神亲自熬炼。具代表性的人物就是亚伯拉罕、以利亚、但以理和3个朋友，还有约瑟等等。约伯在经受熬炼时彻底被神掩面。当然，像约伯受的熬炼也不是人人都可以受的，全程由神规划，要经过神的允许，结果必然蒙福。但和神亲自带领熬炼的情况相比，两者截然不同。比如，亚伯拉罕在经受熬炼期间，神时常与他同在，整个过程都在神的旨意当中。尤其是神叫他献独生子以撒为燔祭时，神亲自为他做工，是为了立亚伯拉罕为信心之父，考验他最后一次。先知以利亚也是，在他心里根本就没有恶。神从一开始亲手熬炼他，打造他。但以理和3个朋友也是，不管遭受多大逼迫，不屈不挠，他们信心坚固，最后向巴比伦大帝国大大彰显了神的荣耀。约瑟也受神亲手熬炼。在前面也讲了，约瑟转入熬炼的境地，神已经亲自带领他。神差派天使让他开始受熬炼。神全然看顾保守约瑟，让他摆脱死亡危机，免入危险绝境。那过程实在是让人提心吊胆，捏一把汗。其实，神时常与约瑟同在，让他百事顺利。在人看来特别紧张，但在灵里却是一条平坦的路。神亲自熬炼的情况极为罕见，但确实存在。只要我们拥有好土般的心灵，顺从神的教导，及时结出美果，神会亲自熬炼我们，把我们打造为宝贵的器皿。约瑟虽然还不够完美，但他为人善良正直，全然顺从神，经受熬炼也没觉得痛苦。虽然过程艰难，但神与他同在，一步步带领他，让他百事顺利。接下来请看神如何为他做工。各位圣徒，创世纪37章18至20节告诉我们，约瑟到哥哥们那里发生了什么悲剧。这场悲剧是怎么开始的？他们远远地看见他，趁他还没有走到跟前，大家就同谋要害死他，彼此说：“你看，那做梦的来了，来吧，我们将他杀了，丢在一个坑里，就说有恶兽把他吃了。我们且看他的梦将来怎么样。”韩国到处有树林，树木茂盛，但以色列旷野就不一样，都看不到一棵树，视野开阔，一望无垠。有人从很远的地方走过来，都能认出来是谁。通过约瑟哥哥们的对话，我们可以知道他们早就想杀掉约瑟。怎样杀他？下一步要怎么做？他们早有计划。他们既不想知道约瑟此行的目的，也不想看约瑟待他们的态度如何。可想而知，他们平时多么恨约瑟。哥哥们讥诮约瑟是个做梦的。原来他们恨约瑟的最大原因在于约瑟的梦。他们听约瑟说，将来他们甚至他们的父亲要向约瑟下拜，
心里很不是个滋味儿。如果约瑟死了会怎么样？那梦就不会实现，会变成虚梦一场。于是约瑟的哥哥们要谋害约瑟，可他们仍要证明他们行为的合理性。理由是约瑟过于自大张狂，连自己的兄弟和父亲都不放在眼里，该受相应的惩罚。然而约瑟被蒙在鼓里，一无所知，走到哥哥们面前，没有人能够救他，他只有死路一条。此时神为他做工。雅各的长子流便挺身而出。创世纪37章21、22节说，流便听见了，要救他脱离他们的手，说：我们不可害他的性命，又说不可流他的血，可以把他丢在这野地的坑里，不可下手害他。流便的意思是要救他脱离他们的手，把他归还他的父亲。他想救约瑟，作为长兄，很想制止弟弟们，对他们说不行，怎么可以杀弟弟？可他清楚弟弟们已经在气头上，不会听他的。于是想先保住约瑟的性命，等其他弟弟们不在的时候把约瑟救出来。其实流便也不喜欢约瑟，可他仍要极力救他一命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他曾经蒙父亲厚恩。从前流便与父亲的妾，就是庶母毕拉通奸，而父亲雅各既没有揭露他们的罪过，也没有责备他们。雅各完全可以狠狠地处罚他们，可他只是默默忍耐，等候他们自觉悔罪改过。流便心里十分清楚这一点，而他看到父亲最疼爱的儿子约瑟可能要被哥哥们害死，想到约瑟的死将给父亲带来的创痛，便不能再沉默下去了。以他的良心不忍心看到父亲伤心欲绝，流便想要救约瑟，向弟弟们提议。他知道自己当下贸然制止兄弟们是行不通的，便提议大家不要下手害他，只管把他丢在坑里。兄弟们觉得有理，就同意流便的建议。约瑟的哥哥们之前在放羊的时候，羊经常掉进坑里，他们知道人掉进坑里会有什么后果。如果坑里积水很深，有可能淹死；水浅也会全身湿透，很难熬过旷野夜晚的寒冷天气。那里白天特别热，但是夜里很冷，把人剥光了衣服再丢进去，更是坚持不了多久，很容易冻死。万一坑里有毒蛇或野兽，还会被咬死；即使坑里什么也没有，也会饿死。约瑟的哥哥们想把约瑟丢在坑里，不久后必死，手不沾血而达成目的，何乐而不为？于是同意流便的提议。流便这样说是为了让约瑟保住性命，但其他兄弟还是想把他杀掉。他们没有把约瑟杀掉，而是决定把他活活丢进坑里。这下约瑟九死一生，可以松一口气了。最后被丢进坑里，里面有什么呢？水、野兽、毒蛇。创世纪37章24节后半节说，那坑是空的，里头没有水。这也是神预先安排好的，是要保全约瑟的性命。约瑟的生命又一次被延长。我在前面也讲了，约瑟在神的旨意当中，神亲手熬炼他，所以绝对不会死。
生死祸福掌控在神的手中，神若不许，无人可以害约瑟的性命。想想约伯，神把约伯交在撒旦手中熬炼他，还对撒旦说：“他在你手中，只要存留他的性命，撒旦就不能害他的性命。”约瑟也一样，这一系列的事件都是为了熬炼所允许预备的过程。神亲自带领他，所以任何事情都不会越过神允许的底线。人看着提心吊胆，但神看来非常平安。只要对此深信不疑，不管遇到什么状况，心里都会平安。我在准备正道稿的时候，突然想到了这个。可能很多人都去过动物园，在那里可以看到狮子、老虎等猛兽。我记得，它们一般都在睡觉或者悠闲散步，偶尔会跑到围栏对人们吼叫，还用力撞到铁栏。人们普遍条件反射地吓一跳，马上躲开。其实不用害怕，猛兽再怎么凶恶，铁栏杆特别牢固，它们不可能跑出来。在灵里也一样，仇敌魔鬼撒旦无论多么猖狂，绝对不能越过神允许的范围。神给他们画了界限，他们也只能适可而止。像约瑟一样，没有被交在仇敌魔鬼撒旦的手上，是神亲手熬炼的情况更是如此。神知道约瑟应该在怎样的境遇中经历怎样的熬炼，才能具备做埃及宰相的资质，于是为他预备了所有熬炼的环境。只要我们相信这个事实，哪怕遇到试探患难，也不会害怕，会默默寻找解决方案。除非神允许，任何患难都不会临到我。神为何允准我这般遭遇？我应该查找自身原因。只要解决这个原因，神会看顾保守我，制止仇敌魔鬼撒旦，试探患难必然退去。就这样解决问题，凭信心解决问题，就会更迅速地摆脱困难，走进光明。圣徒们，约瑟的哥哥们对约瑟极度反感。当他们看到约瑟从远处走来，就想把他杀掉。等约瑟走近他们，就把约瑟身上的彩衣给脱了，将他生生丢进坑里。好在那坑里没有水。他们存心杀他，但神不允许，给他出路。约瑟就蒙受了保守。神早就心怀约瑟，定义熬炼，重用他。这是神的旨意。约瑟有生命危险，神怎么会袖手旁观？神保守约瑟的性命，严格履行神的计划。创世纪37章25节以下经文写得更加详细。他们坐下吃饭，举目观看，见有一伙米甸的以实玛利人从基列来，用骆驼驮着香料、乳香、没药，要带下埃及去。约瑟的哥哥们正好看见有一伙以实玛利人下往埃及。神为了拯救约瑟，恰当其时让商人路过那里，而且是下往埃及的商人。他们驮往埃及的货物不是便宜货，都是香料、乳香、没药等重价的商品。他们显然不是普通商贩，而是涉足贵族阶层的富商大贾。正因如此，约瑟才有可能被卖到埃及法老的内臣会长波提乏家里。假设他们是普通商人，就不可能和贵族阶层有交情。约瑟可能会被卖到更恶劣的环境。他们是富商大贾，所以把约瑟卖给法老内臣波提乏，这是他将来做埃及宰相的一个跳板。
如果约瑟的哥哥们看见那些商人也没有在意，约瑟就不会被卖到埃及。流便回来会把约瑟救出来，或者约瑟就死在坑里，都有可能。那么神要熬炼约瑟，把他立为埃及宰相的旨意也不会成就。于是神主管犹大的心，让他说服其他兄弟。创世纪37章26、27节，犹大对众弟兄说：“我们杀我们的兄弟，藏了他的血有什么益处呢？我们不如将他卖给以实玛利人，不可下手害他，因为他是我们的兄弟，我们的骨肉。”众弟兄就听从了他。他跟流便一样，也不喜欢约瑟，但不至于要把他杀掉。众弟兄听从犹大，约瑟才得以活命，被卖到埃及做奴。这一切的过程尽在神的旨意当中进展得准确无误。各位圣徒，约瑟去了埃及。这会儿我们了解一下他的哥哥们。看人类历史，每个时代都有人遵照神的旨意蒙神使用。每个人根据从心里所存的善与恶，根据自己打造的器皿，以不同的方式蒙神使用。其中有行善的角色，也有行恶的角色。约瑟的哥哥们充当了什么角色呢？他们充当了行恶的角色。其实他们也具备了充分的环境，可以像以撒、雅各和约瑟一样，充当行善的角色，做神成就美意的器皿。可他们自讨苦吃，选择了那行恶的角色。人行善行恶非神所定，神没有指定谁来扮演行善的角色，谁来扮演行恶的角色，全在乎人自由意志的选择。人按着心里所存的善恶，或成为行善的器皿，或成为行恶的工具。只不过神早已知道每个人会成为哪种工具，照此做工。同样，流便和犹大在成就神的旨意时，减轻了他们的恶业。神知道约瑟的哥哥们相对来说谁比较善良，到时候主管流便和犹大的心，让他们起到关键作用，出面挽救了约瑟的性命。兄弟们杀气腾腾，这两个人即使要挽救约瑟，实在是难以开口。还好，他们心里有那么一点点善，蒙神主管使用。要想让兄弟们回心转意，长子流便的作用很关键。为此，神早已做工，让流便蒙父亲雅各厚恩。就是当流便与雅各的妾毕拉通奸，雅各却没有责备他们。流便在关键时刻想起自己欠雅各一份情，就出面挽救了约瑟的性命。可见神看透每个人为人如何，器皿多大，按照神的旨意使用每一个人。不仅是人类的生死祸福，这世上万物所有的事情尽在神的旨意当中。那约瑟的哥哥们把约瑟卖给了他们，用20舍克勒银子把约瑟卖给了他们。当时流便不在场，等他回来发现约瑟不见了，大大惊骇，悲痛地撕裂衣服。他作为长子要为这些事情负责。可此时约瑟不见了，让他一筹莫展，不知所措。约瑟早就离他们而去，看不到人影。摆在他们面前的只有2种选择：一是向父亲雅各坦白一切，二是编造谎言，掩盖他们的罪行。即便坦白一切，也没有办法把约瑟救回来，都不知道去向，到哪里去找。雅各知道真相，也不会放过他们。流便也会和他们反目成仇。于是深思熟虑后，决定欺骗父亲雅各。他们宰了一只公山羊，把血涂在约瑟的彩衣上，送到他们的父亲那里，假装约瑟是被恶兽撕碎咬死。杀弟未遂，
将其卖之为奴，还欺骗父亲逃罪，可谓恶上加恶，罪上加罪。虽然没有杀害约瑟，但他们的行为等于就是杀人，加上欺骗蒙神同在的雅各，这就等于欺骗神。约瑟的哥哥们直到与成为埃及宰相的约瑟重逢，每天如坐针毡。哪怕有一丁点良心，拐卖弟弟、欺骗父亲，心里不会平安，担心自己的恶行会不会被发现，有没有人看见？万一让父亲知道了，会不会受到处罚？睡觉也不踏实。可见犯罪行恶，其必然结果就是痛苦、不幸。不仅是自己，还会连累身边的人。约瑟的哥哥们嫉妒约瑟，预谋除掉他，结果不仅是他们自己，连父亲雅各和全家人都遭受痛苦。雅各看见约瑟血染的彩衣，非常绝望。创世纪37章33至35节，他认得，就说：“这是我儿子的外衣，有恶兽把它吃了。”约瑟被撕碎了。雅各便撕裂衣服，腰间围上麻布，为他儿子悲哀了多日。他的儿女都起来安慰他，他却不肯受安慰，说：“我必悲哀着下阴间到我儿子那里。”约瑟的父亲就为他哀哭。从中我们可以发现，约瑟的信仰不够完全。由于时间有限，今天就不细讲了。详细内容请参考创世纪讲解。此时雅各只是克制情绪，若是克制情绪，稍微冷静地查问，就不会那么轻易上儿子们的当。可惜雅各没有那么明智，他失去了自己最疼爱的儿子约瑟，伤心欲绝，情绪失控，甚至把神所赐的立以色列民族根基的使命和梦想抛在脑后，说要跟着约瑟一起死。儿子们怎么安慰他也没有用。雅各悲痛欲绝。圣徒们，约瑟的哥哥们把约瑟卖给了米甸人。约瑟接下来的光景如何？他被带下埃及去，转手被卖到法老的内臣护卫长波提乏家里。听到这里，是否能感受到这也是神带领他的证据？是的，不是人故意安排的，是神依照公义主管人们的心为他做工。就算约瑟愿意被卖到内臣护卫长的家，会如愿以偿吗？不能。他是个奴仆，能自己做主吗？神为什么让他被卖到那里呢？因为那里就是神为约瑟预备的第一个操练场地。亲爱的圣徒们，讲结论。我们既然蒙神应许，就当相信神必为我们成就，只管向前行。神是信实的神，不会变心。只要我们自己不变心，就没必要怀疑，没必要担心。哪怕会发生出乎意料的事情，也不用怀疑神是不是变心了。只要我们查验自己没有做错什么，只管继续向前进。当然，有什么不对的应该改就要改，似乎前程坎坷，困难重重。神的眼光高过人的眼光，神分明在为我们预备我们所意想不到的道路。在我上学的时候，参加训练会，好像有一个活动就是走过比人还高的迷宫。我们进去只能看到墙壁，其他什么也看不见。我和几个人在迷宫里迷路了，到点了也没有出来。老师突然爬到迷宫墙顶，开始指挥：“那谁，你往这边走，你往那边走。”我也听他指挥。结果马上走出迷宫了吗？没有。我走向他说的方向，但还是撞到了墙上，看不到出口。明明知道那里不危险，但特别害怕、迷茫。
还想，我觉得左边有光线，那里应该有出口。老师为什么叫我走到右边呢？不对吧？还这样怀疑他，应该是神看得更加准确。但我继续听他指挥，总算走出了迷宫。我算了一下时间，刚开始自己迷路，找不到方向，但听老师指挥，很快就走出来了。我出来了，我才知道，那几个同学们也大松一口气，特别开心。关键是在第二天有了领悟。我在进行下一个活动前，学我们的老师也爬到那迷宫的墙顶，感觉确实不一样。我在里面的时候特别迷茫，特别复杂。但是我爬到上面，原来没有那么大，特别窄。我想神看着我们也会是这种感觉。我无意中蒙受了恩典，当场向神做了简短的感恩告白。在灵里也一样，神在迷宫顶上望着我们，带领我们。我们既然相信神的做工，不应该只看现实，信心不要被摇动，不要怀疑神的应许。约瑟对神所赐的梦想坚信不疑，经受了13年的熬炼，一点也没有动摇。眼前的状况好像离他的梦想越来越远，事与愿违。但这种现实也无法破坏约瑟的信心。而有的人领受了神赐福应许，却只看现实，信心大变，疑惑、抱怨，以致错过那福分。各位圣徒，我们万万不可如此。至今积攒了信心的业绩，千万不要把它毁掉。全然信靠掌管一切、信实成就应许的神，将一切交托神。对于神道，不可有一丁点的疑惑和误会。神说马上成就的，过不多时必然成就的，这和对人的时间观念完全不一样。人不愿意等，人比较着急。我也是，我感觉自己在迷宫里30多分钟，出来后算了一下时间，还不到10分钟。希望大家以我的经验作为借鉴，像约瑟一样聪明温顺，持之以恒地相信神的旨意，照此而行，蒙神亲手打造，得到更新变化。这样，神就像亲自带领约瑟一样，带领我们生活中的一举一动。愿亲爱的圣徒们，蒙神细致入微的带领，得到更新变化，成为属靈将帅，在末时担负重大使命。奉主的圣名祈愿。思考今天听的内容，一起祷告。涙の中おらる主愛の主それは命与える救いの